好，各位主内的弟兄姐妹以及线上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我们感谢主带领我们来到圣殿，要一起来敬拜神。这个时候，请我们的会众起立，我们能够跟5位以上好的弟兄姐妹一起来祝福他说：神要大大祝福你，赐给你恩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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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赞美主。我们要一起来赞美我们的主，为主来赢得城市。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喜乐又代替了悲哀，赞美代替忧伤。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被掳的灵魂的释放，被杀的羔羊的神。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为基督赢得这城市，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喜乐又代替了悲哀，赞美代替忧伤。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被掳的灵魂的释放，被杀的羔羊的神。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为基督赢得这城市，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喜乐又代替了悲哀，赞美代替忧伤。为基督赢得这城市，充满了主荣耀的城市。被掳的灵魂的释放，被杀的羔羊的神。主啊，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主啊，求你恩膏我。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主啊，求你恩膏我，踩我传扬福音的信念。哈利路亚，阿门。我们感谢赞美主，因为我们要为基督来赢得桃园市，阿门吗？我们要为基督来赢得更多的灵魂，要让更多的灵魂得到拯救，他们要进入到教会当中。弟兄姐妹们，请坐。我们要一起来赞美坐在宝座上的圣洁羔羊，因为主耶稣已经为我们的罪来承担，钉在十字架上。他是尊贵，他是圣洁，他是荣耀的羔羊。我们要一起开口来赞美。坐在宝座上，圣洁羔羊，我们夫妇敬拜你，喜在今在以后永
坐在宝座上，尊贵羔羊。我们夫妇敬拜你，颂赞尊贵荣耀权势，都归给你，直到永远。万王之王，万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坐在宝座上。坐在宝座上，圣洁羔羊，我们夫妇敬拜你，昔在今在以后永在，唯有你是全能真神。坐在宝座上，尊贵羔羊，我们夫妇敬拜你，颂赞尊贵荣耀权势，都归给你，直到永远。万王之王，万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一起来呼求万王之王，王之王，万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我们高举你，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我们高举你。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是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要一起谦卑在你的面前来敬拜，来祷告。主，因为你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你已经应许你要赐给我们丰盛的恩典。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要在今天晚上再一次恳求主，用你的话语来浇灌我们，带领我们能够与主一起来同行。我们这样祷告感谢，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好，接下来主理也是我本人哈。好，那我们一起来看。我今天要分享的一个主题哈，就是真有一位上帝，真有一位上帝。我们要一起来读旧约圣经列王记下第5章1到14节。我们请弟兄来读单数节，姐妹来读双数节。好，我们先请弟兄一起来，请。亚兰王的元帅乃曼在他主人面前为尊为大。因耶和华曾借他使亚兰人得胜，他又是大能的勇士，只是长得大麻风。先前亚兰人曾许你出去，从以色列国掳了一个小女子，这女子就不是乃曼的妻。他对主母说：“巴不得我主人去见撒玛利亚的先知。”必能治好他的大麻风。乃曼进去，告诉他主人说：“以色列国的女子如此如此说。”亚兰王说：“你可以去，
我也答信于以色列王。于是乃曼带银子10他连得，金子6000舍客勒，衣裳10套，就去了。且带信给以色列王，信上说：我打发臣仆乃曼去见你，你接到这信，就要治好他的大麻风。以色列王看了信，就撕裂衣服，说：我岂是神，能使人死，使人活呢？这人竟打发人来，叫我治好他的大麻风。你们看一看，这人何以寻隙攻击我呢？神人以利沙听见以色列王撕裂衣服，就打发人去见王，说：你为什么撕了衣服呢？可使那人到我这里来，他就知道以色列中有先知了。于是乃曼带着车马到了以利沙的家，站在门前。以利沙打发一个使者对乃曼说：你去在约旦河中沐浴7回，你的肉就必复原，而得洁净。乃曼却发怒走了，说：我想他必定出来见我，站着求告耶和华他神的名，在患处以上摇手，治好这大麻风。大马士革的何亚巴拿和巴尔法，岂不比以色列的一切水更好吗？我在那里沐浴，不得洁净吗？于是气愤愤地转身去了。他的仆人近前来，对他说：我父啊，先知若吩咐你做一件大事，你岂不做吗？何况说你去沐浴而得洁净呢？于是乃曼下去，照着神人的话，在约旦河里沐浴7回，他的肉复原，好像小孩子的肉，他就洁净了。好，在这段经文呢，我们都非常熟悉哦，其实就是记载乃曼元帅他得洁净的故事。那记得我还在念主日学的时候就听过乃曼元帅的故事哈。而且听了很多遍，相信在座的家生长老木轩，我们以前上过主日学的都知道还有在座我们很多弟兄姐妹，乃曼将军，他非常的英勇，但是他得了大麻风。当时只知道这个故事的重点是，乃曼将军呢，他洗了7次的澡，然后他的皮肤病就好了。好，这个故事的重点，我们都记得很清楚，大概是这样。如果我们把整段的经文整个读过以后，然后再去思考，就能明白这当中有我们需要去了解跟学习之处啊。那我们也能够看到上主他奇妙的带领跟成就，在乃曼元帅的身上哈。那这段经文呢，神分别借由很多人的参与付出，让一位在亚兰这个国家是1人之下万人之上的这个乃曼元帅，从他愿意来尝试，努力去付出，听从顺服，然后并得到医治，最终他承认相信上主，也就是他所讲的以色列人的国家当中，真的有一位真神呐。所以我们今天就要一起来思考，透过这一段的经文，给我们什么样的启示，还有跟我们有什么关系？所以在这段经文呢，我希望能够透过经文它的一个描述，我们要来思考，跟我们基督徒，我们个人有什么是我们需要去学习的。好，那上主在乃曼他还没有相信他之前呢，就借着乃曼使亚兰人得胜。我们知道这是神的恩典好，乃曼他是一个常胜将军，但是关键是，这个乃曼呢，他是否是认为说这个是上帝让他得胜呢？他常常打胜仗。好，那我们这个时候就会想到说，人常常在顺境或者是功成名就的时候，
他会以为这个是他自己能力强，好，所以可能因为这样子会骄傲自大，不可一世。但他可能没有去想到，也不知道，也不记得，这个是神所赐给他的恩典，或者已经忘记要归荣耀给神了。那乃縵元帅他虽然骁勇善战，但是他本身有一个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我们刚刚经文读到的，他得了大麻风。那大麻风病在当时其实非常难治愈哈。那病人他要受到隔离，隔离的程度的等级呢，比我们前几年那个 COVID-19 的程度其实还要严格哈。这个患者呢，他可能要离开他的家人，要到偏远的地方，他的行动受到严格的管制，直到他痊愈，才能够再一次走入到人群当中啊。那这个时候，经文当中呢，就出现了一个小女子哈，也就是我们在投影片上面所提到，她是从以色列掳来的一个婢女。那这个婢女呢，圣经记载说，她是乃縵妻子的侍女哈的婢女，是从以色列掳来亚兰的。那这位小女子她说了一段关键的对话，她提到说，撒玛利亚有一位先知，他一定能够治好主人乃縵元帅的大麻风病哦。从经文上我们有看到，那这里我们不禁要思考一个问题哈，这位小女子她是从以色列掳来到乃縵的家里的，她为什么要对主人那么好，还要特地的告诉乃縵这个消息啊？在圣经上并没有提到说这个女子这个婢女呢，她在乃縵元帅的家中的生活状况，没有提及到她是否受苦，或者是得到不错的对待。但这个婢女她愿意向主人来谏言，正是引导乃縵她能够知道神的存在，以及进一步来称呼有一位真正的神啊，在以色列当中能够来认识神、承认神。所以这一位婢女她非常关键。那我们就要在这个地方稍微停顿一下来思考，在我们的教会当中，是否我们应该互相来关心、了解各位兄姐他的状况跟需要？或许我们知道，在小组当中，我们也常常明白这个人他需要帮助，可是有时候你会觉得，我不知道怎么去开口，我不知道怎么去行动。好，包含我们的2位干事，我们都看到哈，最近都陆续有做手术，好，在他们的身体上有病痛，在心灵上也需要我们兄姐们的扶持跟安慰。那这位女子，这位婢女，她愿意，虽然她是被掳来的，但是她在乃縵的家中，她跟她的主母，跟她的这个主人提到，在以色列当中有一个先知，他可以治好乃縵元帅的大麻风。好，于是我们从经文也看到了，乃縵他进去告诉他的主人，也就是这个亚兰国的国王哈。他说以色列国的一个女子，她如此如此说。好，我们想一想，如果一位掳来的女子，好到这个我们的国家，结果这个将军他为什么会听信这个婢女的话呢？可见乃縵元帅他非常想得到医治啊。他听到有这样的消息，他不想轻易的放过，也就因为他不放弃任何的机会，好，这样子神也因为这样开启了这个乃縵的奇幻的旅程了哈。因为接下来我们就看到，乃縵其实不是坐在那边等着人家来医治，他有付出，他有准备，他有去到以色列去见这个以色列王。所以乃縵呢，
他就带着亚兰王的信，还有在经文上有提到，他也带着银子10他连得，金子6000舍客勒，还有衣裳10套。好，我们常常在旧约圣经读到他连得，或者是舍客勒，这是一个重量的单位。以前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尤其每次说1他连得、2他连得，我想说这个怎么那么少就后来我去查询了一下才知道，1他连得大概是有34.2公斤，所以10他连得的银子就有342公斤那1舍客勒11.4克，那6000舍客勒其实换算一下就是68.4公斤，那跟上面的他连得你去换算一下，其实就是2他连得可是1他连得、2他连得，我们还是感受不出来这个金额有多少所以这边我有去查询一下旧约圣经把所有有关这个他连得这些银子啊、金子的全部都来查询一遍那我们先从金子来看好了2他连得就是6000舍客勒的这个金子如果以现在目前的金价今天的金价1钱是11960元新台币，那1钱是3.75克嘛所以这样换算一下，6000舍客勒大概是有2.2亿新台币所以乃曼将军他光那个6000舍客勒的金子换算成台币就大概有2.2亿那我们想一下，我们曾经有听过带着这么多钱去请求神医或名医来治病吗？应该还没听过。那另外就是他银子有10他连得342公斤那么在列王记上16章24节有记载，按利他曾经以2他连得的银子买下了撒玛利亚山，整座山，然后建造了撒玛利亚的这个城市。那在历代志下25章第6节，当时的这个王呢，亚玛谢，他是以100他连得的银子招募了10万名大能的勇士如果这一次这个乃曼所带的10他连得也可以招募大概有1万名大能的勇士所以我认为乃曼他所带去的礼物是价值连城他带了非常多的这些金银要去见这个以色列王。那在这边呢，我们看到这个乃曼去见以色列王之后呢，这个以色列王他看到了这个亚兰王给他的信，信上写着说：“我打发臣仆乃曼去见你，你接到这信后，你就要治好他的大麻风。”就这样短短的一句话。好，那我们从这个亚兰王信中的语气，我们完全知道这是用命令式的对以色列王来说这件事情。那这简直是要求他去完成一件不可能的任务啊！好，因为我刚才有提到，大麻风病其实是很难治愈的，也有人一生都无法治愈，都没办法得到医好。因此，这个以色列王他非常的激烈，他把他的衣服撕裂了哈。那我相信在任何困境遇到这个困难或遇到这个麻烦的时候可能都会惊慌失措了。那这个时候，以利沙他知道这件事之后呢，我们在圣经上有看到记载，以利沙呢他就跟这个以色列王讲：“你可以让这个乃曼来见我。”好，他打发一位使者，好，然后就去叫乃曼到他的家里去了。好，所以以利沙他知道这件事，他叫乃曼来的目的是什么？是要让乃曼能够知道以色列当中是有先知的，要明白以利沙他是上帝的代言人，只有上帝才有办法医治好他。好，即使是先知，
他也都是要寻求神的旨意。好，那么这个以利沙呢，他就打发一个使者对乃縵说：“你去约旦河当中去沐浴7回，你的肉就必复原，得到洁净。”好，那在这边我们也要来想一想，神赋予我们的使命是什么？主耶稣他曾在升天以前交代给我们大使命，他要我们去传福音，让万人成为他的门徒。这就是我们要明白神的旨意，指引这些迷途羔羊正确的方向。就如同以利沙他这位先知一样，他告诉乃縵，你就是去洗澡。好，当然故事没有这么顺利啊。好，乃縵听到以后，他的想法是什么？他非常的生气。好，从经文当中我们看到，他发怒走了。而且他想到什么？想到说这个以利沙应该是要亲自来见我，怎么会打发一个使者来见我，然后就叫我去洗澡，好像是很轻视我。我是将军，我是元帅，为什么要得到这种对待？好，甚至我以为说，你就会像这个经文所讲的，在患处摇手治好我的大麻风。结果不是，是叫我去约旦河洗澡。好，所以这个让这个乃縵觉得非常的不高兴，甚至他觉得说，大马士革的河哪一条不比以色列的这个约旦河好？好，我在那边沐浴不会得到洁净吗？好，所以我们想到说，乃縵他当时他得到他的想法是，他觉得被敷衍、被轻视，甚至得到极大的侮辱。这个时候，我们也要停一下，来想一下，或许在我们当中有我们属灵的同伴，有我们很好的信仰的长辈或者同辈，他给予我们一些劝勉，但是可能因为这个言语上你觉得不合你的心意，所以跟我们教会当中的弟兄姐妹起了误会，你误解了，是不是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呢？还有我们对神的想法是什么？可能你跟神求了一件事情非常久，但是神没有回应你，所以你认为神不理你，这是我们对神的想法吗？是不是就像乃縵一样？他听到了以利沙的使者这样对他说，他觉得是在侮辱他。根本我不会因为这样得到帮助，这是我们需要思考的问题。OK， 那么在这个时候我们也要来进一步了解以利沙他为什么要这样说我想，其实以利沙他说的是有根据的。难道他是乱说的吗？不是。或者他只是要考验乃縵的耐性？也不是。那我们要先了解大麻风病，在旧约圣经里面其实有记载，他得到医治后的一个经过。在利未记的第14章第5到7节有记载，提到说，当大麻风病人得到医治后，要去给祭司查看，祭司要吩咐用瓦器盛着活水，把一只鸟宰在上面。至于那只活鸟呢，祭司要把它和香柏木以及朱红色的线以及牛膝草要一同沾于宰在活水的这个器皿当中，用以在那长大麻风求洁净的人身上洒在他身上7次，好，这样就定他为洁净了。在这里有提到用活水洒在长大麻风的人身上7次，那这个活水呢，是指会流动的水
我们若回忆约书亚记第3章，约书亚他曾经带领以色列人要过约旦河的这个情景。当时约旦河的水是一直在流动的，是活水。当以色列人抬着约柜要过约旦河的时候，神让这个河水怎样中断停止流动，因此约旦河的水它其实是一直在流动的，也就是我们讲的活水。好，这也是为什么以利沙要乃縵去约旦河洗7次澡，而不是叫他回去大马士革的任何一条河去洗澡。所以以利沙他只是乃縵一条经历神恩典的途径。这也让我们想起教会当中有许多第一代的信徒，他们认识主成为基督徒的一个见证。神如何白白的赐下恩典，从患难中给予我们的信徒帮助，还有他拯救的一个经历。神是白白的将恩典赐给我们的，就如同乃縵，他大麻风还没有得到洁净，这个以利沙就要他去洗7次澡。可是乃縵将军他不明白这个缘由，他发怒了，而且他感受到侮辱。还好这个时候有一位乃縵的仆人有提醒他，在经文里面也有提到，他告诉乃縵说：先知若吩咐你做一件大事，你岂不去做吗？更何况只是叫你去沐浴得到洁净呢？好，通常我们看到一个主人旁边若有跟班，或者是有这个仆人在身旁，当他的主人受到侮辱的时候，多半这个仆人或跟班就是在旁边附和。这以利沙是不是东西？怎么会这样子叫我的主人去洗澡？好，所以我们从这当中去思考，乃縵的仆人他是非常有智慧的。来都来了，对不对？好，你也带那么多金银珠宝，就只差你要下去洗澡，也有押韵。好，所以这个时候这一位仆人，他是不是成为一个和平的使者？他成为乃縵跟以利沙之间的一个使者，和平的使者。他告诉乃縵不要生气。虽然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来思考，在教会当中，我们是不是也要先同理心的来聆听兄姐们，他常常可能会讲出他们的需要，讲出他们心中的苦痛。但是我们不是只有来聆听，我们要勇于给予劝勉。就像这一位仆人一样，他告诉乃縵：你不去尝试看看吗？就算再难的事情也值得啊，更何况只是怎样去河里沐浴而已，你就试试看吧。所以乃縵他听了他仆人的话，也照着这神人就是以利沙的这个指示，去约旦河沐浴7回，终究他的大麻风病得到医治。那么在15节呢，其实也有提到，乃縵他带着一切跟随他的人，当他得到医治的时候，他回到神人那里，站在他的面前说：如今我知道，除了以色列之外，普天下没有神。也就是这个时刻，乃縵他口里承认，真正有一位真神啊。他以前不认识他，可能有听过，但是他没有去经历。或许他在经历神的恩典，但是他不知道，就像神让乃縵常常打胜仗一样。所以我们是不是也要来思考，我们是不是跟乃縵一样呢？但还好，乃縵他放下了这个身段，听了仆人的建议，放低了姿态，他谦卑他自己，照着以利沙的话去做，所以他经历了上主以色列神的大能力。弟兄姐妹们，乃縵元帅的经历与您信主的历程是否有雷同之处呢？
乃縵他能够放下自我，按照神的旨意去行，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因此，在这边我们可以来想一想，乃縵他在整个这个医治的前后过程当中，他先愿意来尝试。虽然婢女所说的他没有经过验证，但是他愿意尝试，并且他有付出。他到了以色列当中，他去求告的这位先知，最终虽然他心里面有这个生气，但是他最终还是听从顺服，因此他病得到了医治，而且他相信上主的存在。那么弟兄姐妹们，你和我呢？在我们教会当中，如果有人邀请你来服侍，你是不是也愿意接受邀请？邀请你来参加领袖高峰会，邀请你去打饭，你是不是愿意参与投入到这些事工，接受装备，接受操练呢？或许你接受了这些服侍，接受了这些事项，神他要引领你，并且赐福给你，并且他要解决你可能心中你的负担、你的困难。这不就是我们的基督人生吗？因此，勉励我们各位弟兄姐妹，我们要一生来依靠神，来遵从神。在圣经当中，我们也看到很多的病痛能够得到医治的关键，就是要谦卑顺服，放下自我，听从、接受人的建议，上帝就会来帮助你。上帝他要给你跟我一份美好的礼物，让我们一起来放低这个姿态，谦卑来领受上帝要给我们的礼物。在今天早上的圣经共读，我们读到使徒行传第27章，保罗他坐上了前往意大利的船，在船上，在海中，他遇到了狂风尤拉格罗的侵袭。因此在这14天当中，他们都在海上，船上有276人，大家都绝望了，甚至不想吃东西了。但是保罗成为他们的精神领袖，告诉他们不要放弃，要他们吃东西，甚至为他们擘饼，将神的祝福传达，将神的信息传达给这些人。因此，大家听了他的话。在患难当中，我们是不是愿意来顺服、寻求解决的途径呢？在病痛当中，我们是否愿意听从、领受上主的医治，而不是靠我们自己？并且我们要时常来承认神、顺服神，一生依靠、仰望神的带领。狂风尤拉格罗就好像是人生当中的一个困难，每个人一生当中的尤拉格罗都不一样，但是我们却有一位相同的神，阿们吗？这位上主，他要带领我们往前，不论你遇到什么困难，神都要与我们同在。我们一起用这首回应的诗歌，依然爱我，神要来祝福我们，他永远都爱我们。有时候我不明白，为何苦难在生命中，为何你不将它挪去？漫漫长夜无尽，有时候我不知道还要如何继续祷告。亲爱神灵，求来提升我，刚强我里面能力。
我相信你依然爱我，给我力量，给我盼望，看见光明在不远前方，高举双手赞美，失恋中仍向主歌唱，永不灰心，永不沮丧，你爱使我刚强。当黑夜没有尽头，我相信你依然爱我，给我力量，给我盼望，看见光明在不远前方，高举双手赞美，失恋中仍向主歌唱，永不灰心，永不沮丧，你爱使我刚强，永不灰心，永不灰心，永不沮丧，你爱使我刚强。我们一起来祷告。神啊，我们知道你爱我们，感谢赞美主。虽然我们有经历患难，有经历困境，但主你依然没有放弃我们，你依然与我们同在，因为你应允我们，你要永永远远来爱我们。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虽然我们在一生当中有经历患难，但主，我们知道我们要依靠你，抓住主你所给我们的应许，我们要勇敢向前来迈进。就像保罗他所说的，我们要持守当信的道，要征战所有的征战，要征战所有的征战，要持守所信的道理，要走应该爱走跑走的道路。主，阮感谢你，主，因为你予阮这福音，予有主你的话语，真做阮的帮助。我特别来挖靠主你，求主你看顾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伫今日暗拢有好的领袖来听探主你的旨意，搁去行。安尼感谢基督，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这个时刻，我们要一起来祷告。首先，我们要为了世界、国家、社会来祷告。第一，我们要为了7月4号德州洪灾造成110人死亡，有170人失踪，求主来看顾怜悯，让这个灾难能够早日过去，让这些流离失所的人得到神的安置，得到神的赐福。第二，也要求神来看顾前几日的台风丹纳斯登陆在嘉义，酿成2死502伤，农作物也损失超过有15亿元。我们求神让中央有智慧，能够预备这些预备金，但是中央的这些预备金是被立院删除掉了造成这些救助不足。我们求主他的公义、他的怜悯彰显在我们台湾。第三，我们要继续为了罢免案，在7月26日的投票之前呢，能够有和平理性的对话，让大家能够来思考，让大是大非能摊在选民的眼前，不受到蒙蔽。我们这时候一起开口同声，为了这3件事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因为你是我们台湾人的主。我们要求主你来带领，保守看顾我们台湾人。在我们前几日的台风，主求主你看顾那些受到灾害的这些民众，也让我们的政府能够看见这些难民的需要。我们也为了7月26日的罢免案，
主你赏赐智慧，在所有的选民当中，让这个罢免案能够和平来得到神你的看顾跟保守，也看顾德州的这个洪水的灾害。主求主你来怜悯、医治、扶持这些难民，让他们早日能够重建家园。我们求主你来恩待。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为了7月4号德州的洪灾造成的人民死亡以及失踪，求主你来保守，求主你让你的子民不遭患难，远离愁苦，能有平安、平和、安定的日子。我们也为了丹纳斯台风在7月7号登陆嘉义，造成人民的死伤、农业的损失，因中央的预备金被立院删除，造成我们的救助金不足。求主你来怜悯，彰显你的公义。求主你让政治人物呢有疼惜人民的心，让他们能抛弃他们的私心，只为人民着想，不因政治利益而使人民的权益受损。让因台风而遭受财务损失的渔农民，他们能得到合理的补助，让他们的生活不致遭遇困境。求让百姓们能有一个安乐的日子，丧失亲人的，求主安慰他们的灵；财务损失的也能得补足。我们也为7月26号罢免案来线上祷告。愿台湾这片土地的公民们能有和平理性的对话，让是非对错能在人心中彰显。愿主的国度临到这地，愿台湾人民能有安居乐业的日子。愿政治人物摆脱操弄人心的心态，求主垂听我们的祷告，怜悯这一片土地上的人民。愿主的恩典大大临到台湾这片土地。主，你是垂耳听我们祷告的主，求主应允我们的祈求。我们这样祷告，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好，我们接下来要为了教会来祷告。第一，要为了夏令营守望来祷告，让80位的学生、40位的志工都能够在身心灵上继续强健，成为教会跟社区的祝福。第二，也要为了参与圣经共读跟灵修笔记的过程来代祷，能有上帝的同在，日日来更新教会，也把得救的人天天加给我们迦南教会。第三，也要为了迦南60周年倒数115天来预备，求主在人力、物力、财力以及服事跟祷告上面，能够促使教会更加来团结、稳定来成长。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在我们迦南教会已经要经历60周年。主，谢谢你恩典，在这个一路上都有你恩典的油在滴。我们感谢你，让我们今年夏天的夏令营，我们有80位的学生来参与，也有40位的志工。主，我们请求你，让他们身心灵都能够健壮，灵魂体兴盛，能够在夏令营当中能够彼此合一在主里。主，求主你赐给他们有智慧、有力量，在这些志工上面能够用主你的话语来教导这些学员。也求主来看顾我们在圣经共读、灵修笔记的过程。主，你天天让我们心意更新而变化，也将得救人天天交给我们教会。主，谢谢你。我们也求主在我们60周年所有方面，我们的财力、物力、人力都要仰望交托在神你的手中。求主你继续来带领保守。主耶稣，谢谢你让我们来这里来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我们现在要为夏令营的守望来代祷。求你帮助我们80位的学生跟40位的志工都可以有从你而来的力量，让我们能在接下来的营会中都可以继续的为你活出见证，让我们能够成为教会和社区的祝福。跟今天的故事一样，今天的圣经经节一样，让我们可以用自己的方式去传扬你的福音。再来也为参与圣经共读和灵修笔记来代祷，
主啊，求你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从中每天都能有所省思，让我们可以从中都能得到你的话语，让我们可能更加的与你同行，也把得救的人天天的更多的加给迦南教会。再来，我们要为迦南教会的60周年剩下的115天的预备来代祷。主啊，求你让我们在各方面的服事和祷告上面，都可以让我们能够更加的团结，更加的合一。让我们都可以成为那个和平的倾听者，让我们和平的调节者，让我们可以去更多的听到我们彼此的需求，然后可以有更好的搭配，让我们教会的60周年可以更加的顺利，也可以真的活出你的见证。将这一切都交在你的手中，求你继续的来看顾我们教会。谢谢耶稣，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好，接着要邀请大家，我们一起来为教会的肢体来代祷。好，首先我们要为一珍姐妹的爸爸罗少行弟兄啊，好，那他是昨天被发现在家中已经失去生命迹象。好，那他应该是在2天到3天前。那今天法医去相验，好，确定是心肌梗塞。好，那是84岁。好，那3个女儿都很不舍啊。好，但是一切都有上帝的旨意。好，那也要在预计在下礼拜3，好，要在中立的御殿园来举行告别式。好，那下礼拜1要到大溪的家的这个塔的进塔，好，那是他的父亲，好，就是生前有先预购的地方。那么也求主看顾保守，好，这个后事一切都能够顺利。第二个为连珠姐来代祷，好，连珠姐她已经被确定是癌细胞扩散了，好，那标靶治疗是做减轻这个疼痛。好，那也求主看顾连珠姐还有思雨，好，都能够在主的保守下，都能够有主同在，身心灵都能够兼顾，好，也能够将这个病痛降到最轻，一切的结果，好，都交在上帝的手中，在人所不能的，在神凡事都能。那第3位邱美智姐，美智姐她因肺部最近的呼吸会疼痛，好，那去检查有这个肺部的肿瘤，好，那这个礼拜5就是后天要到医院来看检查的报告，以及后续的这个检查的方式哦，好，所以我们也为北智姐还有她的妹妹这个怡蓉姐好来代祷，好，求上帝来看顾和保守。我们一起来为这3位好，为一珍的爸爸好，罗少行弟兄，思雨的妈妈连珠姐好，还有这个怡蓉的姐姐好，美智姐，我们一起重新为他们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阮这时阵为着一珍的爸爸罗少行兄弟伫几工前受主你的恩调，求上帝你也看顾保守伊的灵魂，今日教会也去到伫伊迄个所在，为着伊来做祝福，愿上帝来看顾伫遮的后事个别事，甲遮的力量辉煌壮丽，拢会当有顺遂有主的同在。我也要为着连主这祈求上帝，你也特别施恩看顾，互连主这伊会当伫即个中间来经历主你的看顾，甲经历主你的同在，特别也伫思雨的心中，甲全家的心中，来显出上帝你奇妙的作为，也将一切这艰苦病痛来甲伊赶除、扫除，也互主你的平安、你的性命的快乐，会当临到伫连主这的心中，也要为着美伫这，也求上帝你来看顾伊的即个呼吸的喘甲肺部的即个命啊，求上帝你也来医治，也有通过医生药物甲通过祈祷，也相信上帝你会要将你的旨意来显明伫因的心中，主愿伫你的面前来献上我的恳求祈祷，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继续，我们要为着第4项是阿美姐，好，就是邱敏的妈妈，好，那她大肠癌上礼拜手术哦，那有把切掉60公分的这个肠子，好，那但是仍然有转移哦。那目前阿美姐已经出院，好，那也
在调养当中，好，那求上帝来看顾保守，好，能够继续将这个癌症好能够控制的稳当，好，不影响他的生活作息，也让他继续有信心，好，能够靠主得着完全的医治。那以及为着陈丽珍姐妹，好，那在上个月到卖场的楼梯，好，然后跌倒造成颈椎还有腰椎跟神经的麻刺疼痛啊，好，那他也希望我们教会弟兄姐妹能够为他介绍这个神经外科医师，好，让他也能够早日得到医治，好，以及后续要跟这个卖场好要做这个协商啊，好，那也求主来看顾保守，好，一切都能够由主掌权。第6位曼双好干事，他的左手腕好的关节手术，在上个礼拜5已经顺利完成，好，但是回家休养当中，好，前天洗澡的时候，好，先生洗澡的时候，好，不小心把水烫到他的脚，好，造成他的脚2度烫伤。今天曼双有来教会来拿一些工作回去做，好，那他说感谢大家的代祷，好，这2天他的脚的烫伤已经缩小很多，好，那伤口也小很多，好，那现在剩下左手腕这个地方，好，整个神经还是非常的痛，好，但是医生说大概要19天，好，那大概还有14天左右，那也感谢弟兄姐妹的关心和代祷，好，那我们继续来为这个阿美姐还有丽珍姐妹跟曼双干事，我们同声开口来为他们来代祷。主，我们请求你来看顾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为沈阿美姐求你的妈妈来代祷，求感谢上帝你看顾，让她能够顺利来完成这个大肠癌的这个切除的手术。虽然有看见癌细胞的转移，但是我们相信阿美姐的生命都在主你的手中，要按照上帝所看为好的样式，继续来带领她，帮助她。我们要为丽珍姐妹来祷告，求你来带领，让她的颈椎、腰椎还有神经上面的痛刺，主要都能够来减轻，以及让她有好的神经外科的医师能够有稳当妥善的治疗。也为曼双她的左手腕的手术以及来感谢主，也为她的复原还有脚的烫伤都能够完全的痊愈，也能够早日的康复，也能够让她继续能够有正常的工作，以及在出入当中、家庭当中都有上帝的坚固和保守。我们把阿美姐、丽珍姐跟曼双交在主的手中，求上帝你来带领我们，这样子献上祷告恳求，奉靠耶稣的名求，阿门，阿门。第7，我们为李梅干事，他今天的鼻梁的重建手术那已经顺利来完成，好，那但是在6点出头的时候完成，好，但是手术后还有流鼻血的现象，好，那现在也在医生说这是正常的这个过程好，但是医生可能还在评估当中，好，那刚才有看到苏厅长有传讯息，好，就是这个可能还要再回到手术房当中，好，可能还要再进一步了解，好，也请大家为李梅好她的这个手术好能够顺利，鼻血能够止住来祷告，以及显如弟兄在这个礼拜天信仰告白，那他要在下周来开白内障的手术能够顺利，也为着上礼拜天坚信你的余安好跟他的太太玉婷好在下礼拜1好要进行剖腹产好，也求主看顾保守，生产过程都能够顺利好，母子都能够均安。好，那我们为李梅干事、为显如兄，好，为余安玉婷的女儿，好，来为他们来祷告。好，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亲爱的阿爸伯上帝，阮感谢你，阮这时阵要为着李梅干事伊的平安的手术，开刀会当真平安顺遂。求主你也互伊伫今日暗时的手术会当完成，也会当互伊的这无造成这后壁这处理，拢会当真平安好动。也为着显如兄伊的这个白内障的开刀手术，嘛会当真顺利成功。甲为着余安甲玉婷因所要后礼拜1要来生产要来生一个查某，一个婴仔，求上帝也看过这个某仔囝拢会当真平安，也会当为上帝你的施恩甲祝福。主愿伫主的面前献上阮的感谢，愿安尼伫主的面前祈祷，拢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
带领阮今日暗时会当伫基督会中间，阮也做伙为着教会，为着世界社会甲国家，也为着教会的事工，甲为着教会的集体，阮伫遮做伙来祈祷。虽望也有真侪阮袂听，也毋知影，也是阮无祈祷到的，总是上帝你拢有看过，上帝你也要继续的帮助，也求上帝你搁一摆来帮助阮。当阮软弱的时，当阮惊吓的时，互阮用信心来轻调你，也亲像即个乃曼将军，会当用信心。虽望阮毋知影头前的路生做啥物款，总是每一步拢有上帝你的引带，互阮会当对即个约旦河的水经过以后，阮的信心令阮当得到勇壮，阮的生命会当得到更新，会当搁较明白，上帝你是搁活搁真的上帝。主阮也将阮的兄弟，将阮的肢体，将阮个人，将阮的家庭，将阮的工作甲事业，拢摆在主你的面头前。愿施恩的主上帝，你亲自与我们众人同在，也能够在我们身上来彰显上帝你的作为。我们同心在主面前这样祷告祈求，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好，请大家起立，我们最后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你仰脸保守你所爱的，你护庇永远不离不弃。你将我从淤泥里捧起，放我在你的手心。我凭着信心领取。我凭着信心领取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去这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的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我等候主，我相信。我等候主，我相信你爱我永不放弃，世界也不能夺去这美好的旨意。我等候主，我相信你旨意高过我的，看见美好应许成就，我全心全意敬拜你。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让我们能够在周三的夜晚一起聚集来祷告。我们特别为着在中南部，在台风过后，还有昨天的这个大雨水当中所造成的损害，以及这些需要帮助的人民来祷告。求上帝你坚固，求上帝你眷顾，也求主来怜悯。虽然我们在桃园是一个非常安稳的地方，但是我们从新闻上，我们从媒体上面知道，我们的同胞在受苦受难的时候，也让我们用更多的祷告来守望，也为我们的肢体来守望，为我们的国家，为我们的社会为我们的世界来守望。愿上帝你的作为在全世界来彰显。这时候我们要同心用主祷文一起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彼此请安。我们今天祷告会到这边，愿神祝福大家。谢谢线上参加的弟兄姐妹以及现场参加的弟兄姐妹，晚上的祝大家平安。平安。